这次大地震，花莲市算重灾区，而社工所呢也积极的针对灾民的收容，还有各项的事宜进行处置。其中呢，市长魏家彦他也马不停蹄了解各个公共建设受损情形，他先后前往了重庆市场，还有中山地下道会勘，也只是要赶快恢复市容。花莲强震进入第五天，两座传统市场因为地震造成部分毁损，重庆市场的中庭两面墙面倒塌，通道以及墙面柱子有多处的裂缝，中庭天花板水管破裂，螺丝脱落导致线槽位移等等。至于复兴市场，则有天花板破裂、水泥块掉落、地面漏水等情形。今天我们到了重庆市场这边做一个勘灾的部分。那其实我们知道，我们这个走道的一个墙面已经倒塌，那我们会在这几天尽快的来请厂商，来将我们的一些倒塌的墙面来做一个运走，将我们废弃的这个建筑物来墙面给它运走。那我们会在下礼拜然后开过会，我们看一下要怎么对整个市场这边做一个全面性的一个检修。那其他的墙面也有很大的一个裂缝，那我们这边会尽快的来修理，然后让我们所有的摊商都可以尽快的步入轨道，然后正常的一个营运。市长魏家彦聆听重庆市场主任委员陈爱玲的诉求后表示，之后会立即的在下个礼拜与市场以及自治会进行会议，讨论整修的方向，希望尽快让摊商能够安全无虞的恢复营运。可能也没办法，要施工的到下。那是谁的房子啊？仓库。那是仓库。风水他们也是我们摊商。这个就是那个封城号后面工厂那边了，对面那一片啊。魏家彦强调，市公所将全力支援受灾灾民，而受到震灾毁损的公共设施也都会赶紧修复，以恢复正常运作。他也呼吁市民余震不断，切勿掉以轻心，注意自身以及家人安全。市公所会与市民一同度过这段艰难时刻。记者徐烈琴花莲市采访报道。